有这样一首儿歌，我相信大家现在还都耳熟能详。我们一起来看一看。大马路宽又宽，警察叔叔站中间，红灯来了停一停，绿灯亮了往前行。还记得呢？这什么时候学的了？幼儿园时候学的。再看一个，咱们近些天学的。拍首歌，还记得吗？记得。好，我们拍一遍。准备好。你拍一，我拍一，我们不要太着急。你拍二，我拍二，骑车不要打人打。你拍三，我拍三，手雷强暴才心安。你拍四，我拍四，先下后上真懂事。你拍五，我拍五，不做马路小猛虎。你拍六，我拍六，交通安全来学套。你拍七，我拍七，开车不要耍脾气。你拍八，我拍八，路边护栏不乱爬。你拍九，我拍九，施工场地要到走。你拍十，我拍十，安全习惯要保持，要保持。非常好。有个问题想问问大家，为什么在你还是很小的时候，甚至是上幼儿园的时候，老师就要教你这样的儿歌呢？你说？因为这样可以告诉我们在马路时候要注意安全，这样才不会在马路上或者是在周围的生活中出现危险。这样才不会出现危险。你说。家长和老师都希望让咱们懂得交通规则。其他同学呢？因为如果不懂得交通规则的话，就是有可能会受伤，而且还可能影响到人身安全。还有呢？而且要从小养成自觉遵守交通法规的习惯。从小养成，还有吗？就这个是因为老师怕我们，比如说出去玩去，怕我们那个在路上老师顾不了我们那么多同学，所以只能靠我们自个儿来那个自觉遵守。靠自觉遵守交通法规，真好，真好。从小我们就学这些方面的事情，长大了就更要自觉遵守交通法规了。但是现在我请大家看一张图片，仔细看。哎呦，怎么了？干嘛都举手啊？发现问题了？什么问题啊？你说。一个人在红斑马路。你离得近，你去指指去。大家看到了吗？看到了。他在横穿马路，危险。危险。你怎么看出危险来了？好，你说。我看出了，他后座有几辆车，要是被车撞死，有可能是非常危险。你说。而且他的旁边，他正要横穿马路的时候，他旁边还有几辆车。还有吗？你说。而且如果那个他就是他被撞着了，而且司机踩急刹车了，也可能造成追尾。你看，咱们在分析了两种情况，要么他出事故了，要么万幸出事。你干嘛还要用万幸这个词？因为非常危险，很容易出现事故。而且刚才同学们在分析的过程当中还谈到了这一点，就是说出事故也许他没出事故，但是由于他的原因怎么样？别人出事故了，造成了别人的伤亡事故。好，那么我们现在就这件事情展开一个讨论。画面定格在这里了，这个人的动作也定格在这里。往后发生了什么事情，现在不知道。现在我们就一起来设想一下后面将发生什么样的事情。但是在讨论的过程当中，有个小小的要求，
你来读一读讨论的要求。讨论要求：重点分析设想出事故或不出事故的原因，分组汇报，注意倾听其他小组的发言，提倡提出不同的想法和意见。和见解。好，听清楚今天的讨论要求了吗？好，我们回到刚才的这张图片当中，现在就开始安静的进行小组讨论。可以啊，没问题啊，怎么的？哇，所有的同学都在举手，大家经过非常认真的讨论之后，得出了结论。后面的同学，那个第一辆车停在他后面车吧，就是说没停住。有可能因为后边的车什么没停住？那个盲点，刹车没刹住。刹车没刹住，有没有这种可能？大家说。好，其他继续，其他小组可以进行补充。我觉得他还有可能就是说，是这辆车，它第一辆车虽然躲过去了，第二辆车也躲过去了，但是这第一辆车过完之后，第二辆车它有惯性，所以很容易也撞了第一辆车，引发了别的车的事故。或者是急刹就没把这个人给说。而且还有就是那个酒后驾车，如果他酒后驾车的话，那个司机如果酒后驾车的话，所以两人都没那个酒后驾车的司机买的穿衣服特别晕，然后没有看见那个。你的意思是说，如果这些车里要有一辆酒后驾车的，那更危险了，是不是？更容易出事了。大家说有没有这种可能？好，继续叫别的小组。接着说。怎么回事？行人那慢闯过去了，完了，因为他没因为我一急刹车，那个惯性，由于惯性撞到他身上，那个行人却惯性逃过这场灾难。所以就是说一个人不光是这个行人，只是说这是一种可能。如果要是行人慢性跑过去了，但是这两辆车要撞在一起的，那就是说一个人的不遵守交通规则引起的其他人的损失。如果要是他急刹车特别强烈的话，有可能他车里的人会飞出那个车外。刚才这组同学谈到了一个盲点的问题，我给同学解决一下。你看，他是跑步的那个行人，对吗？好，这里有一辆大车，现在他在这个位置上，我请问，他是这个车的司机，他看得见他吗？为什么看不见呀？因为他在这挡着呢，对吗？好，那作为这个行人而言，他看见这辆车了，他看得见那辆车吗？为什么呀？也因为他挡着呢。现在他跑，他看见了，他突然之间急刹车停住了，但他仍在行驶的过程当中。看，这就是刚才这组所说的什么问题？盲点。好，请回。有没有可能？出现了盲点。
还有些什么出事故的原因是我们前面没有列的呢？其他小组想到了的呢？好，其他小组想到了的呢？好。这个人没什么问题，但是这个人就是那个车没什么问题，就是在他看见那个人，他特别紧张，想马上停住的时候，他可能会那个踩错什么油门，可能会踩成那个就是那个油门，再往把什么？把刹车踩成？把刹车踩成了油门。油门，然后呢，那个人就更惨了，忙中出错，有这种可能吗？有。嗯。如果他这一次没有被撞着，他会出现一种侥幸心理，他觉得上次没有出错，就还可以去走，他第二次再去走的时候就有可能被撞。赶快跑过去，或者是赶快开过去，让那个人从这个车的后面过去，或者是这个人说赶快从这个车前头过去，这样的话就会导致这两个人撞。不是那个司机的失误，也不是那个行人的失误，而是那个车，万一说它来一个机械的故障，怎么解释？刹车失灵，有这种可能吗？有啊，机械的故障，刹车失灵了。好，请坐。但是在我们的分析的过程当中，毕竟有可能没出现事故，也有这种可能吧？是不是？没出事儿，我们也分析分析，什么情况之下就没出事儿？万幸，同学们说，哦，万幸的情况之下没出事儿，还有吗？如果他躲过了这次他没被撞到以后，他可能还会这样，这就是所谓的侥幸心理。侥幸心理，好吗？其他的同学再说。还有一种，他可能跑得很快，然后那个车也没有看见。啊，跑得快是吗？啊。因为他那个跑的方向不是那个右边车座底门第二，再说他前面有一些空隙，他也是会动的，所以呢，我觉得刘雨欣说的这些不太对。好，我们就是刚才像他们那么所说的，飞快的跑。大家说有没有可能的确过去是车也没事儿，人也没事儿？有这种可能吧？有这种可能。我们再来分析分析，他是一位成年人，对吗？知不知道有交通法规？知道。绝对知道有交通法规。那么你看，过街天桥近在咫尺，他选择了不自觉遵守交通法规。就即便是像同学说的，他快跑，他没出事儿，他利用缝隙躲也没出事儿，那么这样的行为可取不可取？行不行？为什么刚才有分歧的情况之下，现在又通通都说不行了呢？啊，为什么又都说不行了呢？啊，你说。我觉得，因为这样的话，没准他这次躲过去，如果你尝试的话，你没躲过去，你就会受伤或者身亡。啊，你看见人家那么着走，你自己结果，哎。我觉得他还是非常的偷懒，而且他桥就在他眼前，他不走，他可能是在赌，而且是用生命来赌，认为他能过去。听庞世聪说了一句什么话？用生命。他在赌，用什么赌？生命。我们给他鼓鼓掌。他这种行为是在赌这些不出事故的情况，对吗？是不是啊？但是我们同学好好的去想一想，他有多少是他自己能控制住的呢？司机没刹住车，他控制得了吗？司机酒后驾车了，司机没看清楚的正跟旁边人说话呢，出现了盲点，忙中出错，把刹车当油门踩了，突然同学说的机械失灵了，他别说控制了，他连预想都想不到，对吗？底下还有很多很多我们没有地方去写了，他都控制不了，他唯一能控制的是什么呀？就是自己的行为。
我们同学说的万幸、侥幸、快跑，快跑就得打个问号，快跑就不出事了吗？不是，也不一定，对不对啊？也相当的危险。所以经过我们同学种种分析，彭世聪的一句话说得好，他是在用命赌。但是大家看，过个马路需要用生命做赌注，过街天桥近在咫尺。他没有自觉遵守交通法规。现在我们换位思考一下，如果把你换成是他的话，你敢吗？你敢？那么你不敢跟他去换位的话，他没有自觉遵守交通法规。那么我们需不需要遵守交通法规？遵守交通法规。我们遵守交通法规要靠什么呀？同学们刚才都已经说了，要靠自己的自觉。的确如此，交通事故猛于虎啊！他没有自觉遵守交通法规，那是因为他的安全意识不强，他不知道千次侥幸一次丧命，他不知道不怕一万就怕万一，一旦出现了交通事故，那绝对是可怕的。那我们就看一看真正出现交通事故的那一幕。看，这就是引发了别人出事了，是不是？2003年，全国因超速驾驶引发交通事故55515起，死亡12107人，伤47068人，直接经济损失3.3亿元。2003年，全国因疲劳驾驶引发交通事故7767起，死亡2231人，伤5735人，直接经济损失1.15亿元。2003年，全国因酒后驾车引发交通事故11000起，死亡3937人，伤11307人，直接经济损失4361.6万元。2003年，我国共发生道路交通事故66.75万起，死亡10.4万人，伤49.4万人，直接经济损失33.69亿元。2004年上半年，全国共发生道路交通事故25.46万起，死亡4.95万人，伤21.16万人，直接经济损失13.14亿元。铤而走险，您是否还要尝试？交通事故，图像和数字都让我们感觉到震撼。我注意观察了一下同学，现在有些同学还在扶着自己的胸口。我想让同学们把你当时心里是怎么想的，现在真实的把它表达出来。你现在还捂着胸口呢，是不是？再说说为什么呀？特别害怕。就其他的同学呢？我看你刚才一直也这样，因为什么呀？啊？是因为它这个不光我在这个录像里看的是这样的，如果真的到实地去看这个的话，比这个还要可怕，所以说我更
叫其他的同学抒发自己刚才看这段录像的真情实感。特别恐惧。这个机会让给其他同学。李国强，我看完了这个短片后，我觉得不遵守交通规则的后果不堪设想。陈小希，我觉得看完这个片子，我觉得要自己要有再看两遍非常危险。我觉得这个片如果发生了交通事故，不但影响了自己和别人，还直接影响到经济损失。我一直在抖。到现在还抖吗？吓死我了！我觉得心里非常的恐慌，那个生怕这件事发生在自己。战胜。我觉得现在交通事故造成什么死亡事故，主要我觉得都是因为现实比想象更加残酷。我看完里面的数据，我都快被震撼了，因为里面的数据简直是太惊人了。我绝对没有想到，一年就有那么多人死于车祸或者是交通事故。同时，你看到数字，还看到一点，就是刚才同学们所说的什么造成的经济损失。也就是说，这时候出交通事故，是他一人的事儿吗？他自己带来了伤痛，他的家人呢，也很悲伤，同时给社会带来了极大的损失。还有一些人，他就是专门他就是往车上撞，这样就是他们就拿这种生命来换来他一些的钱。对，而且他会撞伤了他，有时候那会儿撞伤了以后呢，到医院的时候呢，他自己可能就把自己给打伤了。更不尊重自己的生命。然而，生命对于我们每一个人来讲怎么样啊？太宝贵了，而且仅有一次，对每一个人来讲都是公平的。所以我们要做到什么呀？遵守交通法规，要珍爱自己的生命。录像的最后提问了一个问题：您是否还要尝试？就是面对如此这么大的损失，同学们都在摇头，我们不尝试，我们不敢这样去尝试。但是从你的日常生活当中，从学校、家庭、社会当中，你观察过还有人在继续尝试着这样的事儿吗？多了还。对。那好，就让我们的同学举这样的例子吧。我发现有一辆五灰色的小汽车逆行从车道里下，差点和这辆白色就相撞。多危险！逆行，要相撞了已经。就是我昨天放学的时候发现，负责人他航道的是4人，随便在斑马路上骑车的是2人，骑自行车带小孩的是2人，负责乱码线的是16人。我想问你一个问题，你做了个小调查是吧？哎，那你是在多长时间之内发现的这个现象？5分钟发现这样的现象，给同学们什么样的感觉？什么样的感觉？你说。人生那么一点时间就要发生那么多，很多人都不自觉。也就你发现很多人还是没有自觉，对吗？其他同学看呢？你说。我觉得每分每秒都可能发生交通事故。正因为每分每秒都存在着这样的交通隐患，大家说是不是？是。好，继续，再去看一看你在生活当中发现的这样的一些事情。刚才大家例子举得非常非常的好啊，你来。有一次我去外公家吧，就是那个现在啊，我都要那个拉着我外公过马路，他老跟那个车抢着过那个。抢行，危险吧？也危险。好，叫其他小伙伴。就是在前不久，一
守交通法规，在那个转弯的时候，把我妈妈那辆车前面那个保险杠整个就给磕掉。整个都撞掉了。然后呢？后来因为是上学了，我就害耽误时间，就打了个车就走了。我妈妈就去修车了。既耽误了上学，还得去修车，幸好没有人身伤亡。好，叫其他同学。就是有一次我爸开车要掉头的时候，有一辆那个大公共汽车，就是712号那个公共汽车，结果他那个车呢超速，结果一下子把我家车的保险杠带那个灯整个右上块全都撞掉了。就发生在自己身上。你有事儿吗？当时？我差点就被撞着，我坐在副驾驶上。吓一跳吧？吓一跳。真是吓得够呛。好，还有呢？你说旁边。说吧。我发现太多了，我想把这个机会让给同学。有很多例子，还不仅仅是看到的，而是发生在我们身上的。一旦出了交通事故，当时同学们的心理上都怎么样？非常害怕，尤其害怕这样的事情发生在自己的身上。刚才我们同学看了那样录像，说我真不敢联想这样的事情发生在自己的身上。但是我们生活当中，只要你天天在路上，也许就会出现这样或者那样的事故。而且同学们刚才在举的例子的过程当中，大家发现了吗？很少有雷同的事情，一样的事情。交通事故是形形色色的，是多种多样的，出事故的原因也有很多，大家说是不是？是。老师前边有这样的几组例子，我们一起来看一看。这是一辆奔驰牌小汽车，大家说它的安全性能高不高？高。但现在看，它已经怎么样？面目全非。是已经面目全非了，可见当时碰撞有多么的激烈。同学们，你们知道，驾驶这辆车的人是咱们非常熟悉的著名的小星牛振华。有人听说过这件事情吗？听说过。好，那我找一个同学说说他怎么了？他怎么了？你说说。大家都知道牛振华吧？那个他就是因酒后驾车而死了。他曾撞上了一辆河北大卡车而死的。死亡了是吗？我们来看一看，经过激烈的碰撞之后，由于醉酒驾车，看着这上面全都淌的是鲜血，当场就死亡了。由此，我又想到还有一些我们身边的名人也遭遇了车祸，比如说雷锋。雷锋，我们同学知道的，最后是死于车祸的。你刚才说谁？巴顿。二战当中的著名将军巴顿，叱咤风云，也死于车祸了。还有呢？戴安娜，英国王妃戴安娜，非常的美丽，把爱献给了英国人民，献给了全世界的人民，最后也死于车祸。那我们同学来看一看，交通事故，不管你身份是高低贵贱，一旦出现的时候，对于每个人来讲都是一样的。我们不想让这样的事情发生在我们身上，但是我们天天仍旧可以看到有些人还不自觉遵守交通法规。那么当他看到了这一幕，他又作何感想呢？这么多起交通事故，我们是不是要认真的分析一下他们背后的原因是什么呀？当他看到了这组数字的时候，他又作何感想呢？来仔细的看看最后一句话，90%的交通事故与什么有关呀？每个人的安全意识淡薄。
不自觉遵守交通法规有关。周老师也进行了这些方面的观察。我昨天从那儿走的时候，还看到这一幕。这件事大家都知道吧？就发生在咱们学校的旁边的闹市口，造成了1死3伤，尤其是其中一个保安多大岁数才？18岁，人生刚刚起航，多美丽的一个年龄，失去了自己的生命，原因是什么呀？你说，我听我爷爷说，他看见了，就是说一个小伙子，他就是不听那个警察，就那个18岁的那个警察那个劝，他就是横穿马路，然后一个女司机开车一下拦那小伙子去拦那个横穿马路的那个人，结果把那小伙子给撞住了，然后那个人受伤了。出现了这么严重的一起交通事故，我们看看今天又如何？这是观察到之后用相机拍摄的，就在那个曾经造成过伤痛、曾经让无数人震撼的当时的现场。事情过去了，现在呢，仍旧有人在穿行马路，而地下通道近在咫尺。大家说，遵守交通法规靠自觉，他自觉了没有。另外，除了自觉之外，大家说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因素是什么呢？地下通道就在旁边，他有这个意识走吗？没意识。没有这个意识。那大家说，在自觉的基础上，还应该增加什么？增加安全意识。我想，很多事情都是他们需要继续再了解。我们同学一起来看一看。当车轮行驶在生命的边缘，我们该如何面对？当生命顷刻之间化为乌有，当面对亲人的哭喊，当面对母亲无言的哭诉，父亲的悲伤，孩子的伤痛，和这世间最让人难受的白发人送黑发人。面对孩子失去母亲，从此失去双腿，当生命之火因交通事故而即将熄灭的时候，让我们关爱生命，安全出行。正像前2天我们同学探讨的话题那样，马路不是游戏场，遵守交通法规靠自觉。回到我们开始的这一幕，回到我们开始的这一刻，大家一起说吧，应该怎么样？自觉遵守交通法规，去走哪儿？去走过街天桥。好，去走过街天桥。那么大家看到，马路通畅，危险还存在？不存在。危险将不存在。好了，我们今天的这堂品德与社会课就上到这里。Class is over.